美国专家认为，当美国还在沉睡时，中国已经赢了。到底发生了什么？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当下西方国家正在把注意力集中在俄乌冲突上，这是几十年来欧洲所面临的最严重的地缘政治危机。然而，美国外交政策杂志却把目光放在了非洲。这位作者认为，美国人过去在非洲问题上沉睡了几十年，而中国在非洲已经赢了。文章作者是一位美国驻东亚的记者，20多年来呢，一直关注中国的发展，也被中国的发展进步所震撼。从中国启动第一个载人太空项目，计划建立一支所谓的蓝水海军，再到中国接二连三地造出了大型航空母舰，他得出的结论是，中国正在追求许多重要的项目，这些项目不一定都是硬实力的表达，关键是几乎都能够按计划实现。也可以理解为，中国正在多个领域取得成功，而不仅仅是为了强化军事能力。中国是一个爱好和平的国家，在近几十年来几乎没有参与过战争，也没有像美国和苏联那样参加军事联盟。中国的不结盟政策反而有助于北京推动它所遵循的外交路线。作为一个新型的世界大国，中国永不追求霸权，也不干涉他国内政。中国的形象正在被更多的国家所认可。这位作者曾经是《纽约时报》驻华分社社长，后来研究的课题是中国与非洲关系的发展。早些年，他在研究和访问非洲国家时，遇到了一些美国外交官，他们认为中国在非洲日益增长的外交和经济活动，大部分内容都是愚蠢的，就像华盛顿的国家安全机构难以想象中国会成为美国的全面竞争对手一样。事实证明，中国人的眼光有多长远，而美国人又有多么势利和短视。美国驻乍得大使曾居高临下地表示，想到中国挑战美国是荒谬的，中国只是众多国家中的一个，在非洲每个国家都有足够的空间，这不是一场竞赛。当中国推动一带一路倡议时，作者认为这是中国为拉近中亚和欧洲与中国的距离而做出的巨大努力。他当时认为美国会推出与中国竞争的重大举措，但事后证明，中国的新举措几乎没有引起美国的实质性回应。等拜登政府发现不对劲儿，美国已经无力回应了。这位作者感叹说，几十年来，中国一直在从事令人印象深刻的大国行为，同时几乎没有挑衅其主要竞争对手美国的任何政策。美国长期以来一直将自己视为世界领导者，除了强调其在欧洲和东北亚的传统联盟之外，却把其他地区边缘化了。其深层原因是，美国人和一般的西方人都秉持这样一种观点，即人类的现代化和进步自然而然地来自于西方。即使是现在，他们的观点仍然如此。理由是，俄罗斯在乌克兰的军事行动进展缓慢，足以证明西方的政治模式的优越性。然而，在中国漫长而稳步的崛起中，这种教条主义的意识形态只不过是一种安慰，特别是对于美国人来说，该国习惯性的过度依赖军事解决方案来面对世界问题。美国军方很久以前就取代了美国政府在海外的部分职能，美国国务院已经被架空了。这位作者的上述言论也可以这么理解，美国人过去爱用拳头说话，能动武就尽量不吵吵，而现在他们玩到最后才发现，华盛顿除了对其最传统的合作伙伴之外，对其他的国家都是视而不见的，包括非洲、拉丁美洲、南太平洋地区和中亚地区等等，由此而导致了美国影响力的严重衰落。多年来，非洲在美国人眼中就是一块不毛之地。正如一位刚刚退休的美国著名外交官在1967年所写的那样，非洲的小国微不足道，
几乎不值得建立领事馆。尼克松时代的国家安全委员会顾问对非洲的态度是：我们的目标是尽量减少对他们的关注和投入的资源。这种态度一直延续到现在。美国人只是眼红中国在非洲影响力的扩大，但是并不想做什么，或者并不想改变什么。类似的故事还发生在南太平洋岛国。上个月，所罗门群岛与中国签署了一项安全协议，美国似乎措手不及。然而，如果华盛顿感到惊讶，需要反思一下，美国在这个岛国基本上就没有设立大使馆。美国与中国竞争的方式并不相同，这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显得非常简单和高效。而中国的方式是一起合作，一起发展经济。这是一种对绝大多数国家更有吸引力的方式。过去习惯于秀肌肉的大国竞争方式已经结束了。这就是中美在全球竞争的新特征。中国不是要与美国争夺全球的霸权，而是要推动全球的合作，变成一个更受国际欢迎的大国。美国外交忽视了那些核心领域，也就是以前的第三世界，可能会成为美国衰落的关键领域。在非洲、中亚和世界许多地区，当美国沉睡时，中国已经与这些国家展开了双边友好交往。中国提供的发展项目贷款也超过了世界银行。可以说，选择中国才是选择未来。面对这样的情景，美国后悔可能也来不及了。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